我们今天来破解一个打呼的迷思：打呼有害健康吗？打呼到底有害谁的健康？是有害自己的健康，还有害旁边人的健康呢？打呼这件问题，它其实应该分成2种。有打呼的人，他有睡眠呼吸中止症，但他没有睡眠呼吸中止症。那什么是睡眠呼吸中止症呢？常常有病人的太太跟我说：“医师，他半夜都会突然间不呼吸，突然之间又，他是不是有睡眠呼吸中止症？”我说不一定，我们要做检查才知道。医生，他打呼很大声，我都没办法睡了。我就问病人说：“你睡得好吗？”病人跟我说：“我睡得很好啊。”你知道你有打呼吗？我不知道啊。所以这时候到底是有害谁的健康呢？我看有害的是旁边人健康比较多。打呼需要被去客观评估，他有没有呼吸中止症？呼吸中止症的评估也不是根据打呼的大声、半夜没有呼吸的状况，那些都是一个参考。但真正客观有科学依据的，还是要去专业诊所。第一个内视镜评估，有没有鼻塞、鼻咽、口咽、下咽严重阻塞，再来是要做一个睡眠呼吸中止的检查，看看数值严重到需要进一步的手术或是呼吸器的处理。我是沈肯仲医师，如果有鼻塞、呼吸、睡眠问题，记得要来找我哦。